济南市关工委手拉手孤困儿童关爱行动志愿者服务团成立到现在已经快2年了，志愿者们一直在开展孤困儿童关心帮扶工作。今天有好消息传来，济南高新区的志愿服务团队又壮大了。用心陪伴孤困儿童健康成长，让孩子们得到真心关爱。佩戴团徽宣誓正式授旗，今天上午济南高新人力资源服务产业园3楼的会议室热闹了起来。济南市关工委手拉手孤困儿童关爱行动高新区5街道成团大会再次举行，来自高新区的上百名志愿者共同见证了这一时刻。在走进这个团体之前，我从来不知道这个社会上还有这么多需要帮助的孩子，然后走进以后，我才发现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责任去奉献自己的爱心，去帮助更多的孩子从孤困的状态中走出来。截止目前，济南市志愿服务团招募预备志愿者共计10000名，成立了14个县区志愿者服务团队，共计摸排出孤困儿童1166人，符合对接孤困儿童963人，已对接帮扶孤困儿童近400名，累计受益孩子2000多人次。现在我们高新团成立一年来，正式志愿者有184人，现在正式志愿者1对1的有46人，所以下一步我们讲就承接我们这个5街道同时成立的这个契机，然后深入基层，然后逐村逐户摸排，下步对我们高新区这个今年实现高新无孤进行全力一致工作。